你好呀，这里是默默的投资笔记。今年4月，亚马逊被关税新闻砸到196美元时，不少人讨论是不是该跑了。结果你看现在，它又悄悄爬回244美元，3个月涨了近17%。最近我把这家公司仔细拆解了一遍，越研究越发现，它早就不是那个靠卖货赚钱的电商公司了。先把结论放前面，我认为亚马逊正处于盈利加速扩张的阶段，当前价格很有吸引力。我自己的计划是在235到255美元之间分批布局，12个月目标价看到310到320美元。最近这1-2年，亚马逊有个变化特别值得关注，它的利润突然爆发了。过去大家买亚马逊股票，其实是在赌贝佐斯会把钱全投出去，把每年赚的钱全砸进仓储、物流、AWS 这些地方，账面利润一直薄得可怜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去年全年净利润率达到 12.2%， ROE 净资产收益率更是飙到 24.3%， 最新一期的盈利增速高达 74.8%， 没错，就是比去年同期多赚了近 75%。 拉动这个高增速的主要是2大业务，一是 AWS 云业务保持着 25% 左右的稳定增长， AI 基础设施的需求让它的订单前景越来越明确。二是广告业务，现在年规模已经超过600亿美元，成了亚马逊第3大利润来源，而且增速比零售业务快得多。所以现在的亚马逊盈利结构越来越像科技公司，而不是传统零售商了。关于亚马逊的价格走势，我客观分析一下，当前股价为244美元，52周内股价最高曾触及278美元，最低则下探至196美元。从今年年初至今，整体呈现 V 型走势，先是受关税担忧情绪拖累下跌，随后凭借基本面支撑逐步回升。技术面来看，本月 RSI 指标一度跌至31，已接近超卖区间，而6月18日当天股价反弹 2.9%， 这一表现值得留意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目前5日均线仍处于20日均线下方，短线完全反转的信号尚未明确，后续我会具体说明合适的入场节点。接下来我们来聊聊这只股票最核心的估值逻辑。很多人看亚马逊的第一反应是贵，当前滚动市盈率 TTM 为31倍，确实不算低。但换个视角看，基于分析师对2026年的一致盈利预期， EPS 预计 8.66 美元，它的远期市盈率仅 24.7 倍，再结合高达 74.8% 的盈利增速，算下来 PEG 市盈增长比为 1.83， 低于2的阈值。在科技成长股里，这属于合理甚至偏保守的水平。再看企业价值对息税折旧摊销前利润的比值，亚马逊当前是 17.5 倍，而科技行业均值约20倍，反而略低于行业平均。机构方面，63位分析师给出的目标价均值是313美元，其中 67% 是买入或强力买入评级，没有卖出评级。我自己结合几种主流估值方法测算后，认为合理目标价在310到320美元之间，对比当前244美元的价格，大概还有 28% 左右的上涨空间。我们快速过一下基本面的几个关键数字，年营收达到7430亿美元，这个数字确实相当惊人，但更难得的是，在如此庞大的体量下，它依然保持着 16.6% 的增速，毛利率 50.6%， 说明公司的盈利结构很健康。 AWS 和广告业务的高利润有效稀释了零售业务的低利润影响，净利率 12.2%， 这是近年来的高点，而且还在持续提升。不过也有需要注意的地方，净现金为负，约负930亿美元。这倒不是说公司运营出了问题，但和苹果、微软那种手握数千亿现金的情况相比，亚马逊账面的资金弹性确实弱一些。另外贝塔值 1.44 意味着如果市场下跌 10%， 亚马逊可能会下跌 14%， 波动率相对较大，这一点需要做好心理预期。从杜邦分析的角度看， 24.3% 的 ROE 主要由盈利能力驱动，而非依赖加杠杆，这种 ROE 的质量是比较高的。我梳理了3种基于公开信息的可能情景以及对应的价格区间。多头情景概率 35%， 此情景下 AWS 增速加快至 30% 以上，广告单季收入突破200亿，零售业务利润率超预期扩张。预计2026年全年 EPS 可达10美元以上，对应股价目标区间340到370美元。
基础情景概率 45%， 此情景下 AWS 增速稳定在 25% 左右，广告业务保持 15% 到 20% 的增长，全年 EPS 符合预期 8.66 美元，目标价290到320美元。这也是我主要仓位规划对应的情景。空头情景概率 20%， 此情景下美国关税政策持续压制第三方卖家生态， AI 云竞争加剧，引发 AWS 价格战，若宏观经济陷入衰退拖累消费，估值可能压缩至预期市盈率20倍，股价或回落至200到230美元。当前股价244美元，处于基础情景目标区间下方，说明市场定价比我的基础假设更保守，这也是我认为当前价位具备吸引力的原因之一。再聊聊我自己的操作思路哈，我的目标买入区间大概在235到255美元之间，计划分2到3笔建仓。第一笔我会考虑在249美元附近，也就是60日均线的位置，等它企稳了再动手。第二笔如果跌到235到240美元这个区间，也是个不错的补仓点，这里接近布林带下轨的支撑位，止损我会设在229美元以下，一旦跌破这个位置，说明技术面比我预期的要弱，得重新评估一下。最大的催化剂还是 Q2 财报，预计7月会发布，我会重点关注2个关键指标， AWS 的营收增速能不能维持在 25% 左右，以及营业利润率是不是还在持续提升。如果这2个都超预期的话，我觉得股价应该会有比较明显的反应。所以在财报发布前1周，我会控制好仓位，不会满仓去赌财报结果。如果你也在研究亚马逊，或者对云计算、AI 基础设施这条赛道有自己的见解，欢迎在评论区一起交流。觉得内容有用的话，别忘了点个赞和关注支持一下。咱们下期再见。